エヴァンゲリオン2号機起動。Hello， 大家好，乔老师。前面大家应该看到，我们为了这一次的企划，又开始做一些这种构思，做一些这种3D 绘制的过程，然后还有3D 列印。那大家已经看到，我们初步组装起来的雏形，就如眼前看到的这样。哎，没错，这一次终于要来搞二号机了。那一年多前，我们就开始执行，就是后面这一台，已经用了将近一年的福音战士的主机，那同样是跟 ROG 一起合作。那这一次就是 ROG 有全新二号机的主题。原本这一次的企划，因为刚好就是二号机嘛，所以那个时候我本来想他出这个角色，然后结果 ROG 官方跟我讲还是不要，所以他希望我还是展现哦我会的哦，我不擅长的就别做了。我对二号机的最有印象的画面就是它兽化哦，然后它兽化也有分几个形态，我个人还是喜欢这个算第一阶段的兽化。好，那这次全新主机，它的设计机壳就是更大，然后前面有一个很明显的一个 X 交叉的造型，然后那个时候我就在想，要怎么样在这个主机上面去发挥一个立体物件，只能用它的以 X 为中心的上半部，然后跟顶部去做一个发挥。正式比例前，我会先印一个缩小版的，然后先看整体的动态感觉，然后继续跟原型师讨论。那当然，这个版本后面还是有很多地方做改变，所以跟正式版还是有一些落差。这个比例是缩小 50% 去做列印。那这缩小的尺寸，可能大家看不出来它是怎么样的一个布局跟规划，对不对？哎，我的列印件1:1的到了没？你发音了吗？当然，就是一样是请我们的好朋友 Forson 帮我支援印出这1:1的物件。我们就来看1:1的材料是什么情况吧。很帅，这是什么东西？我也不知道。我们即将要让 ROG 暴走，手还刚收到，所以我们要再修模，修一下，然后再把它合上去。哇，这也不能开，怎么不能开？中手臂！哇哇哇！这台电脑没用了。我最担心的就是这个没贴地。那这个雏形没有太大的问题，我们下一趴就来去找
电脑主机改装大师 AK， 走去找他。主要第一个要 AK 老师帮我处理的就是开关，对，因为电脑总是要有一个 power 键嘛。对，所以我们那时候讨论就坐在他的肩膀上。对对对，那个时候我就这边预留一个孔，然后就是巧妙的运用他这个肩部的这个徽章，那也加上了 RG logo 在这个地方，因为这个键我是设计有一个空间啦，然后 AK 老师帮我准备了这个开机的这个延伸的按钮，然后我的想法是，我现在希望这中间可以启动，然后看可不可以把它这样连在一起，然后再把这个零件锁上去，然后我就可以这边实现这个，没错，对，开关第一个，然后再来第二个就是，我现在有规划一个电路板，它是会发光的，就是这些灯板都让它发光，那它需要插一个 USB， 可是好像也很好解决哦，因为它前面面板就有，前面板有。IO 在的，对，然后你做了这个是导光的，对对对，灯棒，这个回去涂装上色会需要花一点时间，因为你跟我说两天嘛，对 ，OK 了 ，OK， 两天整天嘛，两天48小时嘛，可以吧，我就是48小时的工作时间，就是两天的意思，48，可我可能一天可能2个小时，啊，掉进去就掉，对啊，掉，你在干嘛？你是怎么有什么大胆的想法？不是。进去出不来，我对，快到那个点了，等一下，可以的啦，可以的啦，你看 ，magic， 哦，你是要锁上去吗？没有啊，我现在只是测试说我的手到不到那个地方，然后现在事实证明我的手是可以的。对，你知道刚刚为什么我在里面那么久吗？我在测试它的最里面的这个极限，你看，可以的。哇，那看 AK 大这个手的巧劲，平常有没有在做这种深度的练习？哎呦，哎呦，马上就已经挖出来，那么厉害！多跟你学习，可以了，可以，可以了，可以了，就先卡，因为好像锁不下去了。这是什么的？现在在拆头的零件，大只的，因为我们头有做一些这种设计上的改变。这刚刚热腾腾印出来的，
现在这二号机的嘴巴是不是蛮帅的？对吧？我就拿到这个的口腔的时候，我就有一个大胆的想法，是不是可以让它喷烟？哦，让它有一些不同的视觉的感受。那喷烟组件很简单，就是靠这个小东西。因为我们之前有开箱过巴斯光年嘛，那巴斯光年它那个推进机会喷烟，那我就是把它全部拆了，然后去研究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结构。所以那个钱花是值得，那是研究费用。然后头脑里面这边是空的，然后我就在思考说，哎，是不是里面可以有一个地方叫水箱哦？然后我就开始画了很多设计图，然后跟这个3D绘师讨论，这边有没有？这里，这里有没有？这里有一个水箱。接下来这个地方本来是在这个后面这边，这个就是 pin 嘛，它的这个跟头部脖子连接的地方。这里面我又做了一个这个水箱，然后接到这个口，这个口你们看到里面还用胶板去增厚，因为一开始设计出来我们装起来会漏。对，我们可以看这个画面，那个时候我们在跟同事测试的时候，就二号机流口水啊，那水一直流，这样就是没有气密，防水没做好，所以我就在稍微加一层，就差不多一米里，然后这个装置它其实前面就已经有一个凹环。有没有欧环？就是这个橡胶垫片，这样放进去，像这样。脑这边还有一个是备用水箱，所以上面这边加水，然后下面它一启动电源以后，它就会真空，因为它会一直把水气往外扩散，所以就会呈现一个负压，然后水就自动会抽下去。哦，我当时超聪明。如果我以前再多读一点书的话，这个诺贝尔。奶洞这个部分，我就可以多吃两条。把这个管子塞进去，上颚先装上去。下颚电路板这样出来，头顶的那个盖子，这个还要再做磁吸嘛？那到最后会吸在一起，会变成扣上去。好，我们加水。然后启动，电池没电了，哇，我看一下，有亮灯啊，可以，刚刚那个水没吸下去，好，冲了，这样可以吧？这样是不是就是我们要的感觉？帅不帅？那个时候我在制作的时候，同事们就问说：“你做的这到底是二号机还是哥吉拉？”我不管，这是怪兽，应该是很帅。这好像做那个耳鼻喉科那个喉咙突然喷喷还是气喘？我是不是放些口水进去，它就会有我的味道？好恶心哦！帅吧？好，再来继续往下走。超牌，Hello.
OK， 那我们前面一个动作已经把它整只都喷成黑色底色，我就补土喷完，底色喷完，那我们再来就要准备进行上色。那现在我要做涂装处理，然后遇到一个比较麻烦的问题，因为它这样很难固定，它没办法这样撑着。我想要这样把它放着，对不对？这样喷可以，可是它会这样掉下来。废话，怎么办？你知道怎么办？有怎么办？帮我拿了夹链袋。哦，你们一辈子一定要记住这句话，要把钱当作是工具，不是你人生最终的目的。对不对？是不是刚好往身上来，那我就可以涂装了。要记得，钱只是你的工具，不是你人生最终的目的。现在又是怎样？你看，现在又是依靠把人吊起来的这种方式，有没有？重力喷漆。交给伙伴。哇！耶、yeah, ，这样，拿好，拿好，我要卸掉了。好。哦，来，再来，我们把台中的这个灯神哦，请上来，协助我处理后续的。因为前面其实我们都已经有电话沟通了。之前我们在改出号机的时候啊，那个时候就只有眼睛会发光，算是最初学的感觉了。好，基本。对对对。然后之前我们去拜访达菲老师，知道其实在灯的这一块你有很有坚持啊，所以这一次就把这个任务、这件工作都交给达菲老师。当然达菲老师也跟魔光堂这边联系。对。那请魔光堂这边帮我们安排做一个新的，这个算什么？新的。编程模组，编程模组啊，这个太专业了。好，我们现在讲一下这个限制器的这个结构大概是怎样。你们可以看到现在分成三件嘛，对不对？那原本其实是一只这样，然后里面直接插这个透明的这个导光材料。可是它的 3D 列印完可能是公差抓的没有很好，所以会有点紧。然后再来就是插进去到这个背上以后，它的比例就太短了。我们现在直接就改成它是分件的，然后它的这个 Asobi 有抓多一点出来，有没有？然后就插上去以后，它是比较凸出来的，视觉效果就比较看得到，比较震撼了。然后灯会怎么串？灯就是从下面放进去。哎，这个灯不就是那个圣诞节用的那种？对对对，圣诞节用的。我们把它放进去，它就亮了。哦，我因为中间我们加一个导光材质，那现在又发生一件事，就是。这个线似乎有点短，对，所以我们要现场盖，现场盖，对，现场盖，那麻烦达菲老师啦。好，哎，我也没有闲着、哦，我要准备继续去喷漆了。好，乔老师加油 ，Go！ 水太少，没有，我好爽哦，哈，对。
这样，现在距离交接剩几天？剩不到48小时。哦、好嗨哦，好嗨哦！你看全员动员，整片的人在帮忙涂，真的太大，涂不完。大家加油哦！我们难得第一次这种快将近10点的时间，大家都还在这，是摄影师都还在，还在，大家都还在，大家还在，难得哦，好难得，加油！刚刚那个画面 ，AI 会不会侦测以为这是色情频道？那这样，你看外面又天亮了。我们又经过了一个晚上，然后能量都亮了，有没有？都串起来了，然后那个灯柱都串好了，有看到吗？各位，剪真的要剪，真认真要剪，剪啊，认真哎，好，剪掉这样。然后这个喇叭我们要塞在他的背，你确定他背你放进去？放胸口放下去？不行，我们这个直接拆掉，然后。然后电路板看怎么收，对不对？哦，对、啊。然后这一个，这个直接锁在这上面就好。再来，就是想做大事。房里面超干净，那个洗箱，臭的很。然后我们再测试一次整个配电，然后音效是不是 OK？ 我可以放大飞老师走。好。哎，跑出来。哎，可以，一个过。水啊。OK。哇，可以了。可以了啦，好了啦，离成功越来越近了啦，是不是很帅 ？OK， 那也算是搭配老师第一个的阶段性任务完成，可以回家了，辛苦了。再来就是我要把剩下的这一些皮肤的纹理啊，再涂装再更精致一点，就是以头为基础，然后去涂装完成。再来就是这个灯，因为这个灯。现阶段我们只是先穿在这，因为最后要插在这个背上的这个限制器上面，所以后面还有的忙呢。那我们陈老师加油，继续努力。
半不亮。我刚刚是信号线去20道，都亮了。欸，问题是刚刚这里有触到，它就后面会不亮，为什么？哪一个触到？哪里？欸，这颗完全不亮了，靠腰。第几颗？第三颗。我刚镊子碰到它一下，它就不亮了。啊，你用金属镊子去碰啊？对。哦，那个会导电是不？哇，一颗换，一颗 GG 了。全部都不亮吗？只有这两颗亮，然后到这边都不亮了。第三颗坏掉了，所以它没办法传到后面去。Shit， 卡了，不用玩了。好，我们到了要组装的地点了。这综合找 AK 老师，东西有点多啊。帮忙拿一下。好。嘿嘿嘿，哎，这综合，你怎么在这边？哎，我路过啊，路过啊。好，路过，那我们就一起上去。啊。好，走，可以了，可以，拉关墙。你看，我们来到 AK 的空间，桌子。超大的，这个可以当床了吧？昨天我们弄到凌晨三点多，最后测试的时候，大家应该看到这个影片素材，现阶段，哦，然后刚好我们来到中和这边，在路边就遇到了达飞，那刚好叫他上来把这个灯片重新焊一焊，应该也不为过吧？必须的。然后达飞，你现在在干嘛？在想办法修这个灯啊。它这一颗坏掉了，所以后面都不亮了。虽然接线这两颗没有坏掉，所以小老师就不会重新串一次。哎，你怎么会这样讲？那重新串是你的工作。哎，还有这个耶，现在剩最后的阶段，就是我们主机那边已经装了一个阶段，然后再来就要把这里的电路板啊，对，它的一些这种控制面板的、啊、电源供应的、啊、控制板啊，全部塞进去的，全部塞进去，再塞到肚子里，不管了。这个线好长，这么长。我不是啊，是你的，是你粘的。对，这边才是你粘。这不是那一条长的，很长的是你的。自己看，这我粘的，很好看。就我要整得很干净，不然我受不了。电影就是拍那个捡炸弹有没有？捡炸弹还没那么复杂，捡炸弹只要负责捡破坏，你这个不是，你要让它顺顺的走，我们是在做炸弹。
我想当时候在做事情的，我应该要这样子吧，应该要这样子。哇，大家都在拍，哇，大家都在拍，真的眼神，我是要动还是不要动？上画面，快，后面过来一点，快点，急救，过来一点，过来一点，好，火箭筒，火箭筒，快，我会挖它，好像在帮史塔克，是，所以你在找什么？在找开机键，开机的线，我忘记了，啊，把遗留在里面，就好像人家开刀完了，那个手术刀放在肚子里。对，就撞到那个，结果这个牙齿都碎了。哇，这不可能！你看啊，暴走啦！这是什么鬼？这是什么鬼主机啊？哇！终于完成了，完成了，完成了。晚上十点了，然后我们历经的千辛万苦，都是我们的问题。没有，都是我们一些配线的问题。然后因为那个配线真的实在太复杂，大家前面看应该有看到，就是我们的那个配线啊，没像 AK 老师你那边那么专业。我自己在跟他们讲，我们好像那个。高中科长的，就好像很实验性的这样。那当然，这颗主机单看是非常帅，很帅。可是要在很帅的主机上面，怎么样让它更帅？没错。不晓得 AK 老师觉得这个有没有加分的？大概加了1000分吧。真的假的？对。哇，就是那个时候我的想法，其实就像我们草图规划的时候一样，就是很单纯的，我想说，二号机我就要兽化。没错，对啊。那怎么样在这个主机上面？让它去呈现出来，对，去发挥。那势必就只能从，比如说上面顶部啦，顶部散热这个平面空间，对，然后去往上延伸。然后那个时候我就想，做一个这个雕像的感觉。在做的过程，我们圆形的雕塑，然后慢慢的一个一个突破。那后面，在这个灯或是这个音效，也是非常感谢另外一个品牌叫魔光堂的支持。还有我们达菲老师，他也非常辛苦。那中间我们就是不断的测试，不断的尝试。刚刚前面一开场，大家看到它的嘶吼，然后有土鞭的形象。那其实这次的灯效啊，不是只有现在看到这样，我规划几种。第一个，我们就用声控哦，就像 Siri 一样，你叫 Siri 它会回，然后我们叫明日香，有没有？超酷的，就好像明日香在这里面，有没有看到？明日香在这里面哦。哎呦，明日香，
哎呦，有没有很恐怖的感觉啊？这是注入明日香灵魂的，对。好了，可以。然后我们可以给他一些这种模式切换，模式切换可以用声控啊，勒必斯。前面就讲这个模式啊，为什么会讲勒必斯？因为它其实在动画设定里面是 The Beast， 对。可是因为我们这个面板它只能接受中文语音，还没到性能那么强悍，我就只用勒必斯去取代，然后它就会进入背后的这个限制器，这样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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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咚，还配合音效，配合前面吐烟这样。哇，这太酷了，最帅。然后在那个时候，我其实也只是异想天开说。这个造型这么的帅，那如果用吐烟，是不是更有视觉效果？因为我前阵子买了一个玩具，就是那巴斯光年 ，OK， 然后它会动，然后背包会吐烟，所以我真的让我老婆知道，我没有浪费钱，我这一切都是为了后面的设计。这除了可以声控，还可以用遥控。我们来按这个第二个，这算什么？暴走模式。对。哦，来来。暴走。啊。对啊，它是后面限制器全部变红色的，然后眼睛也变红的，然后这边有一个臂章，我们留下一些那种 ROG 败家之眼，在这边啊，提醒大家，这次的联名是跟 ROG 有关的，基本上就是它的后面的这些光效会做一些变化，那只要有开机有供电源，这一支上面的受化二号机，它就会有这种灯效的效果。那不晓得你喜不喜欢？那当然，我们讲完了我们创作的这一个算是这种雕像，在这个主机上面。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一次 ROG 跟福音战士联名那些厉害的硬体吧。AK 老师，我们看到这一个机壳，它是什么型号 ？ROG 的创世神。哦 ，ROG 创世神，也就是算是今年发表的。对，对我还记得。去年我们在做那个初号机专案的时候，就隐约有看到它的这个 demo 机，所以那个时候就有一个印象，就是它最著名的就是正面有一个这个大的交叉 X。那而且这一次我觉得整体的这个烤漆颜色蛮漂亮的，我个人蛮喜欢的，因为你们可以看到机壳外面大大的 X， 它是用这种烤漆的红色，而且它是消光的红哦，它不是那种镜面红，所以上面的质感看起来就更加精致。然后在主机下方这边有一个储物盒，很巧妙哦。那内件就有一个螺丝起子，可以让你拆机壳上的所有螺丝。这边前面还有一个储物盒，有没有？这里这个空间应该可以够放20克了。那机壳的底部这边有一个这个灯板，它是 LED 灯板，然后它就是固定的一个，就有 AVA02 的这个标志，然后下面就是一个二号机的线稿。所以这个灯板它也是可以变换颜色，那但图像是不能变换，是固定的。那再来就是主板的部分，那这一次当然 ROG 就选择了这一块很厉害的 ROG Maximus D790 Hero 的主板，那 CPU 就可以支援到 Intel 14代的处理器哦。那这一次乔老师一定要攻一个最强的 ，AK 老师帮我配了什么 ？i9 1490K。哦，1490K， 这已经顶了，现在顶哈，顶顶到废了。就是我们就是虽然只是跑 Excel， 我们那个性能也是要用最顶。OK， 讲到 CPU， 我们就讲到 CPU 上面这一个，这个是很精致，你看这张照片，哎呀，多么妖艳动人啊！哎，这个可以刻字哎，很酷哎，它就是 ROG 龙神3代一体式水冷，那外面还有一个面板可以套上去，然后可以刻字化。你看像我，哎，这样看到这个哇，我应该要换别的吧，换别的会比较舒服一点吧，这个真的太恐怖了。在这个画面上面啊，你看它这个很多小巧思哎。你看这个 monitor 上面两个这个小角角，有没有？这下是什么？就是明日香头上那两个。那这一个整个都一体式的水冷接到上面就是它的风扇冷排，然后在这上面，哇，很漂亮。再来就是这一次话题性非常高的 ROG GeForce RTX 4090的显示卡，已经算是目前现阶段你们现在看到影片的这个时候是最高规格的显卡，有没有？4090在这边一张。那这张显卡除了性能强悍以外，那当然整个配色还有上面的设计元素也是跟这个二号机有关。有一面就是明日香，就是它的照片，有没有？我觉得这一块非常值得珍藏。
那再来比较特别，就是这一次二号机的这个显卡，它有多了一个这个金属工艺，它就是做了很多这种散热的空间。下方的风扇直接往上吸风，然后上面这边可以加强排风。哦，所以这次的设计非常用心哦。那再来，显卡下方这个也是我这一次算非常喜欢的一件商品，它的功能也很重要，因为现在显示卡越出越重，它就是显卡支架，上面就有非常精致的 LED 的雷雕灯板。你看它这样降下来，然后它升上去，然后它就可以把这个显卡顶住，让显卡就会比较稳固。在这个支撑架这里有一个小小的设计巧思，你看这个水平仪，它就像插入钻一样可以拿起来。好，那你可以看到显卡有没有水平，或者是你的机壳有没有水平，然后你就可以把它再收纳回去，就全部用磁吸的方式收回去。我 CPU 直接使用 Intel i9-14900K， 那这样已经算很顶了。那当然要配合这么顶的 CPU， 我的这个机体也选了不错、哦。这个机体我使用这种有 ROG 认证的 XPG 的 Laser RGB DDR5 的机体，然后我 16G 用四条，这样是是吧？ 64GB 有没有厉害吧？这应该很强吧？一次可以开好几个 Excel。那这次硬碟我选择了 XPG 的 GameMix S70 Pro 2TB 的三条，然后一共 6TB 大容量的 SSD， 就是位它可以承载那么多食物。我们有 Intel 的这个 CPU 算是 NUB， 那再来你要有最强悍的心脏。那 Power 的部分是拥有白金牌认证的 ROG Solar 2 1000 瓦电源供应器，哇！然后它在侧面这边也是可以让你显示你使用目前使用的瓦数，上面都有一些这种 RGB 的灯效，这样搭配起来这种科技感十足，然后再搭上我外装的这一些装备，有没有哇？那刚刚我讲完了，算是比较硬体的部分。对，观众们就想说单价这么高，有没有比较平易近人的产品？我们有其他联名的周边。首先第一个是滑鼠，那这一次就是有明显的包装嘛，这是重点。它可以三模连线，对，真的很方便，很方便。对，我觉得这不错。滑鼠贴，那这鼠贴我觉得不错，就像我们这种有在做模型玩家，对，想要 DIY 稍微的做出一些跟人家不一样的东 西，对，就可以参考这个鼠贴。没错。OK， 那还有什么？我们还有一样的机械键盘也有的，没错。哦，这把键盘。这一个键盘我之前用了初号机的，我觉得真的很棒。那敲起来的感觉，那咔咔咔咔的感觉，手感非常好。OK， 那这把键盘呢、啊，它其实整个底面都是 RGB， 对，彩色彩换的感觉，进系统都可以设定。然后再来就是它整个它的轴啊是 R 叉光轴，对，它的这个接触面积比较完整。好，整个键帽的回馈感啊，都比较更直觉。我觉得这个我蛮推荐给大家的，因为上面的印刷细节非常精。没错，这个滑鼠垫，对，这张滑鼠垫我也还在用，没错，就是初号机的，这个也很棒。再来，这是什么？替换的键帽。好，那这个键帽啊，就是如果你之前已经用 ROG 这 R 叉光轴的这个键盘的话，就可以买这个键帽回去，把它升级成明日香的版本。这一次也算是大功告成，对，就是中间遇到了很多不同的波折。这样才有 DIY 的乐趣。对，这就是 DIY 电脑有趣的地方。对，不管是在外形的改装啊，然后像机壳这么大，里面我看到有些玩家最基础的就是放一些模型。对啊，然后自己在里面做一些布置。对，然后我觉得这也是一种改装。说到 DIY 电脑，是不是这礼拜刚好有一个很重要的活动？没错，11月23到26号，花博。哦，圆山花博。对，有 Wild Force 的活动。我没有去过哎、欸，可以来看看。这次乔老师这台的机器会展在 ROG 的摊位，对，然后而且这台会开机在那边嘛，对，那大家如果想要去跟明日香聊天的话，有没有，他就跟你会有一个回馈、哦、那听说这一次还有一位算是重量级的神秘嘉宾，其实网络上也是大家都在热烈讨论的啦，是谁？是高桥洋子。哦，那是残酷天使本人哦，就是《福音战士》主题曲的原唱，没错。哦，听说这次 Wild Force 也安排一系列，比如说好像有演唱会了，演唱会对。ROG 这边也有另外给粉丝的这个签名会，签名会对，所以赶快去 ROG 粉专抽签去参加这一个签名会的活动，没错。OK， 那后续应该又，也许又一年后见了啦，应该是可能。OK， 那不要忘记持续追踪 AK 老师的粉专啊，或者是他的 YouTube 频道，有很多改装
电脑的过程。有机会还想看我们改造什么样的机体，或是你有什么想法，也可以留言给我们。没错。然后或许我们会采用里面的这些想法，然后去把它实践出来。没错。OK， 那希望朋友们期待乔老师的电脑改造计划。再见，拜拜，拜拜，拜拜。哇，终于。终于完成， yeah, yeah. 到现在应该没有问题吧？明日香，哎呦，好好的哦，好了 ，OK 了，那这个机器就交给 AK 你们了，可以，没问题，然后再运到会场，那到时候我们在会场，希望它可以顺顺利利。你要来进场？对对对对，就把它敲一下，希望它会 OK 哈、哦，可以，不然就是要再请达飞出现了，没错。哎、欸，今天影片上我看达菲看的影片应该也是很害怕，因为你过两天他可能又要再跑来台北。三天，因为你、嗯哦，你说那个活动他每天都要出现，對早上去开机都要听，我抬起来，我负责做抬起来，然后轻高防练，我做这种举臂举重的功能，我换脸了，你不要聊天哦，我撑不住了，蔡老师不要这么弱了。我的核心，等下晚餐吃晚餐哦，不然是吃和牛好了啦，乔老师请客。吃牛毛吧，牛毛是什么？是和牛的毛啊。太短了，那这个先这样，吃什么？所以你到底要多久？